有一种果子很奇特，摘果子不是一个一个摘，而是连枝剪。摘果子为什么要连枝剪呢？有一种石榴种法很奇特，小苗旁边要插长长的大竹竿，大竹竿起到什么作用呢？科技院马上为您揭秘。各位好，欢迎来到科技院，让我们共同感受农业科技的魅力。今天呢，我想跟您说一种神奇的果子。首先啊，这种果子的摘果方式就很奇特，它不是一个一个摘，而是要连枝剪。这到底是一种什么果子？摘果的时候为什么又要连枝剪呢？眼前的这种果子叫美藤果，是一种藤本作物。原本生长在南美洲安第斯山脉地区的热带雨林中，成熟前的美藤果像水果杨桃的横切面，带绿皮，成熟后绿皮变成黑色。要想摘成熟的美藤果，就要连果带枝一起剪掉。这种摘果的方法可是很少见。眼前这位就是美藤果的种植户老饶。您这个剪的是结果枝吧？要边夹枝条边走过。摘果就摘果呗，为何要剪结果枝呢？这不是杀鸡取卵吗？苹果、梨，如果剪了结果枝，下一年肯定就没收获了。那为什么美藤果摘果却要连枝剪呢？不结果的了，不结果剪了不能啊，结果了的枝它就不会再结果了，必须把它修剪掉，来年萌发新的结果枝就可以结果了。原来美藤果摘果时必须要连枝剪，这么剪最好，因为美藤果不像其他果树结果枝上可以一直长果子。美藤果的结果枝结完果以后，来年就不再结了。美藤果有一个特性，就是花果同株，父子同树。一年之内，从春季持续到秋季，美藤果可以陆续开六茬花。从第一年的十月持续到第二年的四月，它要结六茬果。结过果的枝条就不再结果了，不剪掉就会空耗营养，影响接下来的结果和开花。所以要想萌发新枝，结出新果，获得高产，就必须要剪掉老的结果枝。可是在美藤果的原产地安第斯山脉的热带雨林中，是没有人为它们修剪枝条的，它们要怎么结果呢？那如果说在野外的环境之下没有人为的去剪这个结果枝，那它怎么样持续的生长和持续的结果呢？它老枝条它会慢慢的死去，那新枝条它也会长一些，它就是新的结果都起不来，新果它就结不出来，结不出来产量就会很低。眼前这位是最早推广种植美藤果的陈军，对于美藤果的生长习性他是很有研究的。你看这是去年没有剪的，现在才修剪，你看它就光秃秃的。啊，你们来再看看这个，这个它就经过了修剪的，那么现在春季到了后，它新的你看结果枝从这个根部就全部都起来了。所以说摘果时连结果枝一起剪是种植美藤果高产的秘诀。一开始第一年他们说修剪果我不相信，后来嘛我看见他们修剪果的产量就高了嘛，我的也不高了嘛，所以说我是现在我就跟着修剪了。一亩的产量能达到多少呢？第一年的也就是100多斤，现在可以达到200多斤了。剪了结果枝的美藤果亩产能达到200公斤，不剪结果枝的美藤果
每亩只能收获100公斤，这相较之下足足少了100公斤呢。除了产量外，不减结果汁还会影响到美藤果的品质。在这些干枝上，老的结果枝上它就不会再结果了，它会把营养呢都给消耗掉。营养被老枝条消耗掉，就会造成美藤果果实的营养不良，继而影响美藤果的品质。看这个果，它就是营养不良的果。营养不良的果呢，你看它不能够自然的能裂开，不能自然裂开，那么它里边的果的果仁就不饱满。而好的美藤果则是果仁饱满。你看这一颗，它的果仁都自动的就是崩开以后成熟了，你看这地上的，你看啊，这就是刚才从这里面我们动的话，它自动从这儿蹦出来的，这就是成熟度很好的。你看这几颗都很饱满。所以边摘果边剪枝，既能保证美藤果的产量，又能够保证它的品质。要想美藤果优质高产，除了管理措施得当外，选择在哪儿种也很重要。美藤果是热带作物，它最怕的就是冷，最适合种在海拔1000米以下的热带地区。当初陈军因为不懂，刚试种时还犯过错。2009年，陈军开始试种，他把种子种在了两个地方，一部分种在普洱市的侗寨，一部分种在西双版纳州大荒坝。年底，陈军的美藤果便种活了。2012年，陈军开始在两地大面积种植美藤果。可是还没等到收获美藤果榨油呢，陈军的兴奋劲儿瞬间就没了。原来2013年年初，侗寨的美藤果一下死了一半。侗寨的美藤果为什么会落得如此下场呢？这让陈军和种植户是一阵心疼。陈军心想，此时另一边大荒坝的美藤果还是枝繁叶茂的，怎么会一边长得好好的，另一边却死了一半呢？而细看活下来的那一半，叶子也都掉光了，即便长出的新叶也都是小叶子。侗寨和大荒坝两地的光照条件、雨水供给量等等气候条件差别也不大呀。陈军开始查阅资料，去查找植物掉叶子的原因，发现有一个原因会导致植物大量掉叶子，就是遭受冻害。陈军回忆起来，那一年普洱恰恰是遭遇了寒流，那个对我们影响很大。那次在思茅城最低的时候都接近0度了，那一次冻死了很多。美藤果是典型的热带常绿植物，低温会直接影响它的长势。所以一开始我们对它的海拔高度，对它的冬天的那个就是降温对它影响有多大，我们一开始认识的不是很透。最早实际上有一块就是在这个侗寨那块基地，它的海拔就在1200多，但西双版纳大荒坝那个地方呢只有900多。在温度没有骤降的情况下，两片区域的美藤果长势相差不大。寒流来了以后，山底下的美藤果基本没事儿，但是海拔高的侗寨一带温度更低，这就导致美藤果一半冻死了，一半冻得半死。此时陈军才知道，海拔高度会直接影响美藤果的长势，而1000米以下才是美藤果最佳的生长环境。种植美藤果选对地方，再加上科学的种植管理技术，产量就高。美藤果的种植收益高，是因为美藤果自身很神奇。美藤果有4个角到8个角不等，最常见的是5角和6角。美藤果的果壳有3层，脱掉3层外衣后，得到乳白色的美藤果仁儿。
美藤果仁可以榨油，而榨出的美藤果油更为神奇。美藤果油的第一个神奇之处就是它的烟点值极高。这是红外线感应的测温仪，这个是非接触式的探测它的温度。那么这时候显示屏就可以显示出这种油在达到烟点时的温度值。这是282度，经过我们的实验，美藤果油的烟点值达到了280度。油的一个起烟过程呢，实际上是油脂分解成甘油和脂肪酸的一个过程。那烟点值高，说明它不容易产生有害物质，在高温下比较稳定。烟点值高意味着油更加耐高温。用烟点值高的油脂榨出的食物，颜色香气会更好。相对来讲，我们用烟点高的油做油炸呢，会更健康、更安全。除了烟点值高，美藤果油的第二个神奇之处是，可以生喝。美藤果油呢，还是建议大家直接饮用。可以直接喝的油，大家倒是听说过，像橄榄油就能够生喝，但是真正体验过的人却很少。好香啊，还是很腻的。腻了吗？这太苦了，还可以啊。直接喝油，有人能接受，有人不能接受，但是为什么专家建议直接喝呢？基于它营养成分，它还不饱和脂肪酸比较高，那么它用于凉拌和直接饮用最能够发挥它的一个功效，它的营养物质也最容易被人体吸收。知道了吧？美藤果油可以直接喝，是因为它的成分，它的不饱和脂肪酸能够达到94%，有利于人体健康。那在不饱和脂肪酸里边呢，它又会分为欧米伽3和欧米伽6系列不饱和脂肪酸。除了可以榨油外，利用美藤果蛋白质含量和维 E 含量极高的特性，美藤果可以被开发出食品和多种美藤果护肤品。美藤果的壳可以泡水喝，美藤果叶和嫩尖还可以被烹饪成各种香土菜，可以说是浑身都是宝。可以煮汤吃，嗯，可以煮鸡吃，也可以炒肉吃。哦，可以凉拌吃都可以。哦，可以炒鸡蛋吃，可以做好几种菜的。油炸美藤果，美藤果炖土鸡，凉拌美藤果嫩尖，美藤果炒鸡蛋，美藤果嫩煎汤，简直就是美藤果全席。目前在普洱、西双版纳、红河等地都有种植，为山区的百姓带来了不错的经济效益。今年大多数区域的美藤果都进入了盛果期，这一年的泼水节也过得更加有意义。云南省丽江市永胜县的卜甲村盛产一种特别的石榴，籽特别软，
连老人和孩子吃石榴都能将籽嚼碎咽下去。小孩都能嚼碎籽的石榴，记者也很好奇。我手里的石榴呀，又大又红，那剥开它里面是什么样的呢？哎，你这个家伙，来，我给你剥一下。要这样开呀，这样才开出来，它比较好了。对，就转一下。哦。先把盖子出来。这个、盖子就摘掉，然后再从这个轭子里面嘛，刮一下。花个四道，再剥开。哎呀，这样掰，果肉整体都裸露出来了哈，搬就下来了。记者手中拿的就是软籽石榴，剥开它的外衣，籽粒色泽鲜亮，像一颗颗红玛瑙。都知道石榴好吃，但是吃起来费事儿。这种石榴的籽软到可以直接吃，不卡嗓子。记者等不及，要替大家尝尝。说是籽软，我看看这籽到底软不软，再尝尝。嗯，好吃吗？嗯，还真的籽儿挺软的，好吃。嗯，我们就是大口吃，还真的不用吐籽儿了。软籽石榴的籽特别软，可以大口大口的吃，而一般的石榴就不能这么吃了。一般的石榴通常籽很硬，要将籽一个一个吐出来。比较之下，软籽石榴吃起来更过瘾。软籽石榴好吃，可种法却很奇特。小小的石榴树苗旁边要插三根长长的大竹竿。插竿的时候一定注意啊，就是把这个竿挨到这个竹枝，然后来斜插下去。从来没见过这么种石榴的，不仅小树苗旁边要插大竹竿，而且这竹竿还得斜着插进地里。那这竹竿到底起什么作用呢？原来大竹竿是用来给石榴小苗绑枝条的。如果你不绑链，它就自然倒掉了，它就长不起来了。也就没绑的石榴苗个头就长不起来，一丛丛的长成了矮矬子。老李是卜甲村的石榴种植户，种了十几年的传统石榴。去年听说软籽石榴品质好，他便拔光了自己的传统石榴树，全部改种成了软籽石榴。可没想到种出的石榴树却是一丛丛的。它这个侧枝长出来，长着长着又长侧枝，侧枝里面长侧枝，这个长着1米高了，这个主干枝一直长不出来。你看那些都是这样的。看到自己家的石榴苗长不起来，老李赶紧向软籽石榴协会的专家请教。专家说，没绑枝条的石榴苗长不起来，是因为软籽石榴的特性决定的。要软是它品种的特性，底下的营养吸起来，它的尖尖是撇起来，也就是撇起来了嘛，顶端优势突出不出来。顶端优势无法突出，营养集中在下部，所以就疯狂地长侧枝和枝杈，石榴树就长成矮矬子了。老李说，他家的石榴树是今年4月份种的，到现在为止也就只有1米高。同样是4月份种的石榴树，人家的树已经2米多高了。这4个多月的时间就已经长了两米高了。石榴种植户张恒亮是永胜县片角醋农果蔬专业合作社的会员，按照专家指导，从石榴树小苗时就开始扶枝。栽下去以后呢，后来长到30公分，噶30公分高了，后来就要开始绑枝了。软籽石榴枝条软，幼苗更软，30厘米以上的稍稍受点风力影响，就会向下偏。等石榴长到2米多高，枝条才会变硬，才能够适当的去掉竹竿，
所以石榴小苗30厘米时就得绑在大竹竿上，而插竹竿时一定要斜着插。插的时候后来一定要保持50到60度角，啊，插出来以后的话呢，这个材质也拉下来，果汁样一搬出来以后，你看它呢，它到处都照得进来，通风透光也足了嘛，树就长得非常的好了。石榴极其喜光，让绑着枝条的竹竿与地面成60度角，保证石榴树透光，竹干才能够长得更好。看到别人家石榴树长大个儿，是因为正确的扶枝条。种植户老李赶紧向专家请教，自己家这种长成一丛一丛的，有没有什么补救措施？专家说，这种矮矬子要先剪枝再扶枝，挑3根长势好的主干枝，将50厘米以下的部分侧枝全部剪光。把这些侧枝剪了以后了嘛，要植3枝，那么我们就用竹竿或者就是其他的桩，把这3枝竹枝扶起来，桩插了给它绑在个桩上，随后这3枝就长出竹枝来了。虽然矮矬子靠二次发育可以长大个儿，不过它挂果的时间就得往后推迟了。正常的软籽石榴树头一年栽种，第二年就能挂果。如果说我们一来的时候就留3根竹枝，把下边的这些材质剪掉的时候嘛，它营养集中，那么这3根竹枝就长得快，长得快的话呢，来年就挂果了，啊，也就是说头年栽，第二年挂果了。而长成矮矬子的石榴树，第二年基本挂不上果了。挂果的几率相当少，100棵当中可能最多只有2棵左右挂果，啊。虽然通过剪侧枝扶主枝的办法可以让树恢复身材，但恢复的这一年就会影响挂果，所以要想树长得好，正常挂果子，栽下小苗从30厘米开始就得正确的扶枝条。软籽石榴不但种法很奇特，石榴园里还有一个现象也很奇特，虽然一眼看去每个石榴都又大又红，但是记者发现有一棵石榴树上的石榴特别红，是不是这棵树上的石榴长得格外的红呀？这棵就是比其他的红。雷会长说，格外红的这棵石榴树是专门种的，与其他树的品种不一样。通常情况，一片果园一般都会种同一个品种，因为相同的品种果子的长相大小都一致，卖的时候就好卖。那他们为什么要栽不同的品种呢？如果你一块田头只种在一个品种，其余的不配上了嘛，就是它的作果率不高。然后呢，它必须要栽上配枝树。原来软籽石榴刚引种到当地时，种的都是同一个品种，但是作果率不高。为了提高作果率，专家建议配置一定比例的授粉树。100棵当中必须要栽5到10棵，啊，作为配置树了嘛，那么它的这个移花授粉作果率就高了。因为授粉树和主栽的石榴树品种不同，花期就会不一样，所以选授粉树时一定要选花期和主栽品种一致的。配置品种的话呢，必须要到这个主栽品种了嘛，要同一个时期开花，同一个时期开花的话，它就相符了授粉。听了专家的建议，栽上授粉树以后，石榴作果率果然大大提高，从原先的70%提升到了90%。软籽石榴的品质好，为种植户带来不错的经济效益。近两年，丽江市永胜县政府又出台了一系列的扶持政策，更加刺激了种植户的种植热情。如今呢，软籽石榴已经成为高原特色的致富产业了。好了，如果你想获得今天节目的相关信息，你可以通过屏幕下方的联系方式获取。感谢您的关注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同样是稻蟹共生田，为什么用认养的方式身价就能高呢？用了十几年的稻田蟹品种怎么就不行了呢？搭一个简单的温室大棚，怎么就能让螃蟹个头增大了呢？为什么暂养池中水草不能少呢？敬请收看盘锦市大洼区稻蟹双丰收的高招，科技院
下期讲述。